大家好，我是飞叶姐，外面下好大雨啊，渴死人了！我带你们去看一下，好大的雨啊！看看这雨下的好大呀！哎呀，瓢泼大雨来啦！吃个晚饭，人也不敢出啦。好大的雨哦！躲到门口照个相，拍一下哟，好大好大的，热死人了这！哎呀，好大呀！好大的雨啊，好吓人呐！整大风雨啊！你看人家还在下整大雨，真是的！还在外面是黑压压的那个云的，这整大雨还在下，你可以吃掉啊！要喝的话喝。我家的花呀，我家的花被暴风雨摧残的东歪西倒，吹倒了。几天以后再糊吧。今天一天到晚都是那个瓷砖地面都是潮湿的，都是湿漉漉的。我一想今天肯定是会有大风雨，要么就是晚上。刚才吃个晚饭以后啊，好大的风雨啊，刮得到处都树都东歪西倒了。我老公现在他要去钓鱼，不准他去，不让他去，他非要去，他从来不听我的话。他就是这种犟脾气，我发现男人都喜欢犟啊，犟得要死。你为他的人身安全着想啊，他不理你的情了。谁看？他非要去不可，这还得打雷，还得闪电打雷，你说怎么办？烦死人了！穿雨衣去吧。这还在下这么大雨呗，去做什么的啊？当你打高区，或者在地下想达到的。那是讲啊，未必能大下雨能够钓得到吧？这还这么大雨呗，去做什么的呢？这下大雨就有黄裤子吧？那雨伞有没得雨伞啊？穿雨衣去啊？就把后门打开，等下风吹得吓死人的。趁着没得事做的，要去钓，神经发了。这没抽烟不都烟盒子都湿了，还带着烟去，搞得活死水流，这也不得了啊！还这它是太阳帽啊，一穿也都发霉的。那石头还呢？这不怕飞机太脏了。哎呀，这还得有这么大的雨。泼了一道又一道，这底下泼了嘛几遍了。这晚上回来要把门锁好。火了啊！都这我的绣球花都全部去火了！我的天哪，我下来搞哦！我的绣球花都吹倒了。那明天再重新扶起来删的。我是没带的。带鬼手机。我是没带。电灯呢？灯你拿的，灯你拿在这个里面，在那里面。呀，这吹得吓死人了这！都倒得东倒西歪的，这像狗这！我的太阳花可火了，我的太阳花，我摘的太阳花，旱菜全部倒伏了，全部倒伏了这旱菜。这水又涨了，哎呀，这水看得吓死人了，神经发了哦！